接下来我们长按切换为普通赛罗。完之后，我们再长按，再去切换到其他形态。其实每个形态的切换音效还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只有这个无限赛罗的音效是不管你第几遍都一样，那我们就直接跳过，切换回普通赛罗。第4遍只有强壮日冕和月神奇迹是有音效的，其他的音效都是循环回第1遍来。